高达真的能单机影响整个战局吗？这个问题与其说是疑问，不如说是已经被很多人默认为高达宇宙的通理了。甚至在讨论战斗胜负时，都会直接比较双方 Ace 的数量以及这些 Ace 的战斗能力。一旦某一方 Ace 能够打过对面的 Ace， 似乎就大局已定了。然而事实真的是这样吗？今天就让我们来聊聊这个话题。首先咱们要了解高达究竟是个什么东西。在像 UC、SEED 这样比较传统的两大阵营互殴的剧中，高达一般都是以测试机、验证机的形式存在的。它们最大的作用就是为新研发的各种武器提供测试数据以及实战反馈。开发部拿到这些反馈数据以后，对这些武器进行调整，将评价较高的功能进一步优化，并改造容易出问题的结构或者直接删除，使其能够运用于大规模量产。而生产出来的这些作战能力稳定、成本相对可控的天线宝宝，才是战场真正的主角。在该场景下，高达一般会搭载各种相对极端的实验型武器或者机能，以便最大限度的拿到正反馈数据。当然了，不是所有验证机都是高达，只有被特别命名的才是高达。而结合这一特点，高达类机体的优势也很明显了。首先，搭载的武器或者是机能一定是最先进且超前的，当对上已经成熟量产的机型，是可以造成代差优势的。其次，他们应对极端局面时，能够做到常规机体所做不到的事情。就比如说你高达是实验机，是划时代的，那我各种 MA 就不是了吗？当面对这种对普通士兵杀伤力极大的 MA 时，机动性更强、对单体输出更高的高达就可以以更小的战损比来搞定敌人。但话又说回来难道没有这些高达，那些 MA 在战场上就无敌了吗？那也不是，只不过要打败他们，需要更多的天线宝宝来堆命罢了。最后，如果高达机能在战场上发挥稳定，有他参与的战斗场场都是大捷，那么就会成为一个标志，为己方提振士气，令敌人闻之胆寒。所以说高达主要的任务其实就是当小白鼠。在此之外呢，如果驾驶员比较强，且机体也设计的比较合理，那么当一个特装机用也是没问题的。UC 在这方面表现的比较好，在大多数 UC 剧中，注意是大多数高达就算是再强，也会偶尔陷入与杂兵的缠斗，像阿姆罗那样哐哐屠大魔，绝对是相当罕见的。绝大多数时候，高达都是拿来拔塔辅助推兵线的。就好比1年战争末期，当联邦使用元祖的数据量产了吉姆以后，其实就算没有阿姆罗的活跃，吉翁的溃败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了，区别只不过是要牺牲多少台吉姆而已。而 SEED 虽然沿用了 UC 很多设定，但是终归还是偶像剧，对主角的刻画过于神勇，再加上自由高达特别适合轻杂兵，给人一种一个吉拉就能左右战局的错觉。实际上如果是小规模战斗，在对方没有相应 Ace 的情况下，吉拉确实是可以左右战局的，这个是毋庸置疑。UC 的阿姆罗也一样。可是真到了大战场上，虽然吉拉依然能够稳定清兵，但对于大局来说，这种贡献并不会造成太大的影响。因为一般决战都是各种攻坚战、要塞战，你强是强，人家直接拿人海把你基地平了，你又能怎样？自由或者说是强袭自由再强，也不能同时阻止成百上千台机体从不同方位的进攻吧。所以剧中也会出现主角团在战场上大发神威，结果到最后还是夹着尾巴逃跑的情况。而且交战双方通常也有各自的 Ace 之间的缠斗基本就会把清兵线的时间给挤占了。更何况为了方便动画拍摄，剧中往往都会只着重描写个别 Ace， 而那些稍微差一些但能力也不弱的 Ace 并不会全都在剧中体现，不然一到决战先介绍几十个 Ace 谁是谁，那就没法拍了。可反过来说，由这些中 boss 和杂兵组成的大部队才是决定战场走向的根基。最后呢，还是要提一嘴 W00 这些作品，他们虽然大多数描写的都是小规模战争，而且机体之间代差一般不都是1、2代那么简单。就拿飞翼来说它的步枪在最大输出时，能量相当于中等规模城市1天的消费量，那可是1天对比下来，EV 的洋电子炮都显得有点不够看了。关于各系列光束步枪的介绍咱们以后会单开一期讲总之这些极其领先且拥有着高破坏力的高达，在一定情况下确实是能够左右战场的，但也只限于剧中常描写的小规模战斗。遇到大规模车轮战，这些小强们也依然是扛不住。所以靠高达单机左右战场，更多的是一种影视拍摄手法给观众们带来的错觉而已。不知大家是否赞同这个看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支持，我们下期再见。看过命运计划的详细设定以后，还会有人支持这个计划吗？高达 CED 中，迪兰达尔议长推行的命运计划，在剧中是被主角团认定为是剥夺人类自由的计划，从而连计划带人一并给消灭了。可是有的博主却将该计划描述为造福全人类的正确道路。那么官方设定集的原文到底是怎么描述命运计划的呢？今天就让我们来聊聊这个话题。首先我们先要了解一下命运计划的具体内容以及一些详细规则。命运计划
被迪兰达尔视为是赌上人类存亡的最终防御对策。通过收集全人类的遗传因子，再加以分析后，以基因为唯一参考目标，为所有人分配最适合自己的工作，建立一个不谈出身、不谈血统、完全分配制的社会制度，并借助这个系统解决人们对利益分配的不满，也就是战争的源头，从而实现永久的和平。而且，由于自然人并未经过基因调整，使得他们并不知道自己的长处是什么。通过基因分析，可以挖掘出他们潜在的才能，让他们获得更适合自己的工作。甚至可以说，这种按才分配的制度是一种社会主义。这是设定集里的原话啊。在计划执行方面，主要分为3个阶段。第一阶段是基因采集，也就是把所有人的基因全都记录在库。这个前期是优先采集想要参与计划的国家，但后期呢会强制全世界参加，不参加的坟头草都8丈高了。第二阶段是基因分析，通过弥赛亚主系统的服务器，将采集到的基因进行对比筛选，并为他们的所有者安排最适合他们的工作。第3阶段是入职，怎么个入法呢？就是比如你现在是个乞丐，你上交 DNA 了，一测，哎呦，你适合当财务部长，准备上任吧。而如果你是企业高管，一测，哎呦，你适合给奶牛挤奶，赶紧去农场吧。你说你不想去，那可由不得你啊。这个阶段的分配是强制性的，去不去是政府说了算。以上是针对成人，而对儿童来说呢，则是会在测定未来适合的工作以后，直接送到对应的学校进行专门的培训。这下好了，如果你未来是个刷碗的，就再也不用学数理化了，只需要从小练习刷碗，一直到成人，成为刷碗仙人就可以了。那么以上呢就是命运计划的介绍了，不知大家看完以后呢是什么感受啊？在这里我也不多说我个人的意见了，咱们直接看设定集是怎么评价命运计划的。第一，强制管理的社会将要到来，当全人类的基因都被收集以后，执行命运计划的组织就将垄断全人类的基因信息，使得人们无法逃避系统的管理。同时呢，你的遗传病和性格也将影响你的职业分配。就是说假如你的基因特别适合当运动员，可是呢你又有某些疾病的基因，导致你的职业生涯会很短。如果是现实社会，你可以靠着你的天赋当上运动员，甚至拿到非常不错的成绩，但后来发现身体有问题，早就退役了。可你好歹是辉煌过，而按照命运计划的安排，他可能压根儿就不会把你分配到运动员岗位，因为就算是一个潜力比你稍差，但职业生涯更稳定的人，也会比你有竞争优势。你最后可能就是被安排搬砖去了。你说我在搬砖之余锻炼身体，参加比赛不存在啊！你不是运动员，你怎么努力也不会给你去参加比赛的机会，大概就是这么个感觉。这也是将要说到的第2条，不存在职业选择的自由。在这个制度下，一切个人意愿与努力都是没有意义的。就像我刚才举的例子，你就算是非常喜欢举重，自己偷偷练了练，举得还挺好，你说我不想搬砖了，我想去当运动员，人家说了不行，你这身子骨比赛个1年就废了，我们不会培养，也不会允许你参加比赛的。也就是说在这个制度下，你的一切兴趣爱好都不重要，为社会提供稳定的生产力才是你唯一存在的意义。就好比说，有的人的主业是在厂里打螺丝，副业是拍自己的生活，做视频创作者，可能在网上还真的就火了。虽然从基因角度来说，你不适合剪视频，也没有表演天赋，但你的淳朴的视频可能就是误打误撞的迎合了这个时代，这是从基因角度完全无法预测的。那么在命运计划里边，对不起，你就乖乖打螺丝吧，拍视频也不会给你什么流量，因为人家专门做视频的人会把视频的流量全给包圆了，没有你的份儿，懂了吧？第3就是在工作的人将失去工作，就像刚才举例子里边说的，有的人可能天赋差了点，但人家努力了，也获得机遇了，一步一步的爬到了一个高管的职位。而命运计划一旦实行，他就立马失业，他所付出的一切努力和那些无法复制的运气成分，全都竹篮打水一场空。而一些未受过专业教育的人，反而会被赶鸭子上架一般的胜任这一岗位。你们想想这个命运计划表面上是让每个人都对自己的工作满意，但实际情况是反而会造成更多的不满。很多人支持命运计划，都以为自己是命中注定的那个人，命运计划一来，自己就摆脱现在的困境，咸鱼翻身。而事实上呢，对于绝大多数自然人来说，咱们的基因都是平平无奇的，人家天上的6000万调整者可不是吃素的，个别人除外他们基本上就已经把所有最好的职位都给占满了。然后呢，150亿自然人这边，咱不多说了至少有1%的人对应各个领域都是上等马，剩下的99%的人那都是当小螺丝的份儿。这会面临什么问题呢？反正我都是做这个工作，我努力不努力都一样，反而会造成生产力的低下。然后呢，管理者一看，哎呀，这咋办呀？不给你们定工作量，看来是不行啊。
接着就开始给你定 KPI， 达不到就罚。熟不熟悉？这跟现代社会有区别吗？甚至还不如现代社会，因为你连换工作的机会都没有。说不好听点的啊，命运计划真实行下来，跟奴隶制啊估计也差不多了。你觉得这样的社会真的能解决纷争？这不是逼着人民揭竿而起的吗？所以说啊，只有在火星那种开荒的环境下，命运计划才有一定的生存空间。毕竟啊，那就是追求人类工作效率的最大化。就这，在火星那边命运计划还失败了，你更别提拿到地球圈了。而至于迪兰达尔推行的命运计划，到底是出于什么心理？他是否是 C 的 D 战争幕后的推手？这个呀，就要等下期咱们再聊了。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支持，我们下期再见。高达 C 的原本也是要与外星生物战斗的吗？不知有多少小伙伴跟我一样啊，在看完高达 C 的中鲸鱼化石以后，又看到了观星者中的宇宙探索计划，以为接下来就要快进到与外星文明交流了，结果交流没等来，却在00剧场版中找到了似曾相识的剧情。那么 C 的中的鲸鱼化石到底意味着什么？剧中的太空探索计划又是什么呢？今天啊，就让我们来聊聊这个话题吧。其实 C 的整体的故事架构就是以人类探索太空的准备而展开的。当世界上第一个调整者乔治·格伦向大众公布自己是调整者这一事实以后，可以调整创造人类的并不只是神这一说法便流传开来，进而使传统宗教势力几乎濒临灭绝。之后呢，由木星陨石带带回来的鲸鱼化石，更是进一步让人类的思维从持续了成百上千年的地缘、宗教等冲突中解放出来。虽然各大联邦之间的隔阂很难在短时间内消除，但对宇宙的憧憬已经是在一定程度上团结了相当数量的人类。而为了适应对宇宙空间的探索，调整者的批量化生产也在自然而然的进行。以上呢，就是从美好的眼光来看 C 的宇宙的。而从另一方面来看，虽然探索宇宙的目标有了，但是各大联邦势力会为了争夺宇宙的控制权，也纷纷搞起了军备竞赛。有钱有势的大人物们也不约而同的以探索太空为借口，将自己的子女改造成各种超级调整者，引发了新一轮的人才储备竞争。另一方面，众多从传统宗教中解放出来的失去了信仰，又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儿女被调整者摁在地上摩擦的民众，在一些居心叵测的煽动者的领导下，成立了一种新的宗教——蓝宇宙。它成立的目的不是什么拜佛拜神，单纯就是为了消除自然人与调整者之间的不平等待遇。而当调整者数量在宇宙殖民地达到了一定规模，只有6000万人口的他们，经济体量却足以比肩拥有150亿人口的地球，蓝宇宙的理念啊，便激进到了想要搞种族灭绝的程度。可以说，一个是乔治·格伦，一个是鲸鱼化石，把整个地球圈搅得天翻地覆。人类看似到了目标星辰大海的时代，却因种种不可抗力的因素，搞得人类自身直接挑起种族战争了。甚至为了打种族战争，原本相对太平的地球圈也因对 Planet 的态度不同而起了内讧。最典型的就是大西洋联邦吞并了南美合众国，欧亚联邦对 Planet 支持者的镇压，以及剧中奥布的2次灭国之灾，属实是一种讽刺。所以说，很多当初看高达 C 的比较深入的观众，看到00一上来要根除战争，完成人类大一统，又在剧场版直接与外星文明对话的场面时，都不得不由衷感叹一句：这简直就是高达 C 的本该发展的方向啊！只可惜高达 C 的在调整者与自然人之间的冲突的描写，有些过于符合大家对种族战争的理解了，让这2拨人和好确实有点天方夜谭。关于这一点呢，我以后也会开视频单讲。回到刚才讨论的话题，为什么说 C 的宇宙的人类早就做好了探索外太空的准备了呢？首先，在殖民方面，除了进地球轨道的各大殖民卫星，人类也早已征服了火星，并在上面建立起了实验型社会，也就是命运计划的前身。这为人类在未来宇宙播种的形式提供了参照样本。其次，像第1季中出现的创世纪，原本也是为了给太阳帆类宇航器送光而建造的。最后也是最为实际的，就是 DSSD 机关的成立，全称是深宇宙探索开发机构。它是由地球联合、Planet 以及奥布等中立国共同注资建立的，其中投资最多的就是 Planet。研究出来的观星者高达不仅能够使用太阳帆作为推进系统，实现深空探索，同时它也搭载了高自律型 AI。虽然剧中还在训练中，但最终的效果是可以达到自行判断探索目标，以及在一定程度上与地外文明交流的。可以说，人类播种的工具有了，播种的距离保障有了，播种的制度实验数据也有了，真是万事俱备，只欠东风了。然而现实是，火星的社会样本被魔杖的一掌拿来，给已经成固有体系的现有人类社会强行硬套，使得人类在迈向升空之前就对这种社会机制有了抵触心理。从一定角度上来说这简直是在给深空探索计划创造阻碍。
另一方面，用于给太阳帆送光的装置也被改造成了战略兵器创世纪，那足以毁灭地球圈生态的威力可以说是深入人心。相信未来就算是想以送光为目的建造这类装置，也会被人怀疑你是不是又想搞创世纪。这等于是又给深空计划上了一层枷锁。而最关键的 DSSD 机关，由于研究出来的东西在军事领域又有相当大的实用空间，使得该机构就算已经委曲求全，将不少技术共享给各个势力的军方，以求能够获得继续研究的机会。但怎奈人员都是以科研水平更高的调整者为主，最终也难逃地球联合，确切的说是蓝宇宙的魔爪受到了武力袭击。虽然主要研究者逃过一劫，但研发进度也受到了相当大的影响，它中立无援的弱点也是暴露无遗，研究前景只能说是路途堪忧。那么以上呢，就是关于高达 C 的中人类深空探索主线的介绍了。不知大家看完以后对高达 C 的故事是否有一个新的认知呢？欢迎各位在评论区留言。好了，今天视频这么多，希望大家多多点赞支持，我们下期再见。